无论如何，他太太在我们手上。他逃不出我的掌心。黄飞鸿住在什么地方？据说苏乞儿帮他赎回宝芝林的地皮，不知是否重开宝芝林。飞影，你们这些忍者，是不是都这么小心呢？山本先生。 我是好意相劝，数天后新任的外务大臣藤原洋二就会来访。他是已经死了的藤原洋一先生的孪生弟弟。我怕他此来是为了侦查藤原洋一的死因，万事必须小心为上。哼哼，我真是想不出我们现在还有什么可怕的。那把杀死藤原洋一的匕首，伴随着武田兄妹的死，已经永远消失了。现在。 没有人可以阻止我成就大业。我能说的已经说了。你先下去做事吧。唉，畏首畏尾，成什么大事？难道这个世上就没有一个像我这样拥有大智慧的人吗？ 新任外务大臣已经对山本起疑。据闻，藤原洋二先生发现他哥哥死前正在调查山本信介涉及军火买卖的案件，联想到他哥哥的死可能与山本有关，并向内阁自荐接任外务大臣一职。我看这一次，他是完全冲着山本而来的。又倒是法网恢恢，疏而不漏，山本这次逃不掉了。恐怕山本现在正在为夺回认罪书而沾沾自喜呢。 却不知已大祸临头了。我看你们呢，先不要高兴得太早啊，因为要将山本绳之以法呢，必须要拿出证据证明是他在私运军火或者是亲手杀死了藤原洋一啊。但是认罪书呢，已经被他销毁了，匕首由下落不明。你用什么证据抓人呢？他用周家的船运军火，要阿宽去找到证据，并不难。山本并不笨的，船虽然是阿宽的，但是关联全期都查不出来的。或许还有其他的办法。 或许阿坤可以在领事馆找到那把匕首。哎呀，领事馆是山本的大本营啊，阿坤就算把领事馆翻转了也找不到的，这把盲打瞎撞的找啊，只能找到才怪哦。那就一起想办法嘛，直到找到为止啊！净说一些消极的话有什么用啊？有什么用啊？对不起，师伯。算了，再商量喽。啊，银次郎先生，阿坤那边麻烦你照顾一下。好。 阿宽做得很好，山本对他已经没怀疑，我先回去了，有什么消息我再通知你。有劳了。哎，能解决终极组，我就不信我解决不了山本心机。我去练功了。飞鸿花了那么多的心血，用即将阿宽送到了山本的身边，目的就是要找到匕首，替静香报仇，看来是白费心机了。 这个办法本来就是大海捞针嘛，只有等待奇迹出现了。对了，飞鸿的功练得怎么样了？回到香港呢，反而退步了。怎么会这样呢？哼，我也不清楚啊。我已经叫徒孙们暂时先不要回来，好让飞鸿专心练功。哎，但是看情况，并不乐观呢。
看清楚了吗？好了，飞鸿，现在用你的无影脚来踢我。无影脚，来！那。 你的无影脚虽然快，却只是好看而已啊！而我的醉拳呢，已经到了最高境界，完全没有招式可言，肯定在你的无影脚之上。<笑>师傅，我自问实在无法掌握醉拳的要诀，我想问你，就要喝多少才对啊？那，你这样想呢，就大错特错了。难道我要告诉你喝二又三分之一的酒就刚刚好吗？喝酒就是喝酒啊！ 要豁出去喝才能喝得痛快，这样才能够达到最高境界。自从我到了广州之后，一直跟你练醉拳，以对付那些忍者。可到了今天，我还是觉得自己没有一点进步。醉拳之所以要醉呢，就是要你忘我，无招胜有招啊！把对方的招式化解于无形啊！我本来希望你在广州学成之后才回香港，却想不到你为了阻止指画跟祭祖的婚礼而坚持回来啊！回到香港之后，你的武功不仅反退。 看来你是心结太多，放不下。难道只有醉拳才能打败那两个忍者？上乘的忍术可以杀人于无形啊！其实跟他们交手就像跟他们下棋，他们的卒子可以不依规矩横斜直乱走的。除了醉拳呢，天下之间还没有一种武功可以像他们的忍术那样无影无形啊！就怕我一辈子都学不会。 现在醉了没有啊？喝到这种程度够不够啊？试一下就知道了。这么下去怎么帮静香报仇？起来，黄飞鸿。静香，真的没用。 芷桦，飞鸿，你找我？对啊，我是专程来谢你的。幸亏那一天你及时出现，阻止了我和周继祖的婚礼，我才不用嫁给他。其实我该谢你才对啊，要不是你，我不可能拿到山本的认罪书。是不是因为听说我要结婚了？ 所以你才会突然回香港的。啊，你也太认真了吧！骗周继祖的，你却真答应跟他结婚。你要是做了周夫人，可怎么办呢？我就是想看看，你这个傻瓜是不是不管姐姐了？哎，对了，为什么一个人喝这么多酒啊？ 我要练醉拳，不如这样，我陪你一起喝。好啊，随便你。嗯，来。哎，你酒量到底行不行啊？喝了才知道。那你懂不懂如何能喝到似醉非醉，似醒非醒啊？什么醉醉醒醒啊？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喝酒最要紧的是个痛快啊。哎，师伯也这么说。那就来啊。
来，干，干杯。喂，你刚才不是说要练醉拳吗？还不练啊？我连脚都抬不起来了，我练个屁啊！你好差劲啊！来，我都没醉啊，我打醉拳给你看啊！来，不就是醉拳吗？酒，酒，醉拳啊，不就是这个样子吗？好拳法，好拳法，好拳法，姐姐来啊！好拳法，姐姐，好拳法，姐姐。嘿，你拳法，你叫我姐姐啊？啊，石静啊，你有失忆了吗？什么？姐姐，你有失忆了，太好了。时间啊，如果你一直失忆就好了。我也想失忆，失忆的时间无拘无束，吃饱了就玩，玩够了就睡，睡够了就找姐姐。找姐姐，姐姐好不好啊？好啊。那你喜不喜欢姐姐啊？喜欢。那不如和姐姐结婚啊？好啊。要结婚，马上就来啊！来啊！不要拖了，拜堂啊！拜就拜喽，省得你醒了不承认啊！来吧，来来来，拜拜堂啊！起来，跪下！啊！天地为证，我时间愿意嫁。不是你嫁，你说错了，我说。姐姐，我愿意娶，天地为证。姐姐，我愿意，愿意。哎，别睡啊，还没拜完呢吧？你考我，都还没磕头啊？那你先磕，来啊。磕头。嗯。磕头哪有先磕的？得一起磕嘛。头好疼。昨晚不是和芷华喝酒吗？好像还拜过什么。你醒了，早上好。不早了，昨晚喝多，洗把脸吧。对不起啊，昨晚为了练醉拳就喝多了。要注意身体，昨天晚上跟芷华姐一起喝酒，喝得痛快吧？或许最近心情不好，所以就喝多了，跟芷华没有什么关系。你不用找借口了。我看你和芷华姐在一起的时候是最放松的。你知道你昨天晚上和芷华姐做什么事吗？我没做什么错事吧？也不是什么错事，拜天地而已。拜天地？嗯。就算喝醉了也不可以啊。对不起。飞鸿。我都已经是死了的人，你不要再因为我令芷华姐伤心了。我知道你是很喜欢她的，你从广州急匆匆地赶回来阻止她结婚，难道你不是喜欢她吗？你面对现实吧。时间心中是很喜欢阿姐的，对吗？我不知道究竟我跟芷华之间是不是真的有感情？毕竟我们的感情
是在我失忆的时候发展出来的，或者他更喜欢时间，而不喜欢黄飞鸿。时间和黄飞鸿，真有那么大区别吗？或许时间才是最真挚的你呢。更真实的我。我已经是过去的人了，不要因为我成为你们的阻碍，解除束缚，释放自我吧。 很高兴再见到你，再见。静香，可不可以告诉我你把匕首藏在哪儿？静香，我听不清楚，你再说一遍好吗？能成为你的妻子，我已经很开心了。谢谢。 静香，静香，静香。 静香，早上好。早上好。昨天晚上我们喝醉了吧？头现在好痛。是，我有些头痛。 对了，你还记不记得昨天晚上我们在这里，好像拜过什么吧？有吗？我不记得了。那我就先走了。好。好啊。对了，你有什么话要跟我说吗？ 昨晚做梦梦见了静香，你始终都没有办法忘记她。我的意思是，昨晚她在梦中跟我说，做我的妻子很开心。静香在天之灵，知道你这么挂念她，一定很开心。你误会了，芷桦，我的意思是……不要再说了，我已经明白了。你误会了，我的意……我明白，对不起，我不应该来找你喝酒的。再见。 为什么永远处理感情的事情都是一塌糊涂？究竟我想说什么呀？匕首。废话，你不会因为一个梦而决定冒险潜入领事馆找你把匕首吧？或许你们会觉得很无稽，我也一向不信有死人报梦这回事，但这个梦却提醒了我，或许我应该亲自去领事馆走一趟。 阿宽已经待在山本身边很长时间了，该找的地方都已经找过了，你这样进去的话会有结果吗？或者阿宽找不到，是因为静香留下的线索就只有我一个人能明白。废话，现在的你跟以前真的很不一样，以前的你绝不会急于为了报仇而失去理智的。以前我还没有失去我的妻子，我总觉得这一次应该会有收获。废话。 我不信你冒这个险，你不是说那两个忍者非常厉害吗？没错，我还没有练成醉拳，一定打不赢他们。但是逃，我起码逃得掉。师兄，你是他师伯，你说说看。我们呢，是劝不了他的。这样好了，我们先撤出宝芝林，让徒弟们先躲到安全的地方，然后师妹你呢，赶回广州。我担心会有事，说不定山本。 会向你们下手，飞鸿，你一定要小心啊！有什么事情，赶紧通知我。放心，这么多难关我都过了，这次不会例外。静香。
静香，你要保佑我找到那把匕首。林凤群，因此郎先生说，当夜他从山本的办公室救走静香和秀一后，来到了这里，然后在这里分的手。当时静香和秀一拿着匕首逃出来，以为仍有机会逃出生天，所以匕首绝不会藏在这里。 秀一身受重伤，走得不快，加上流着血，血迹暴露了他的行踪，走到这里，恐怕已被飞影和鬼长两个忍者发现。这时候，秀一知道命悬一线，就将匕首交给静香带出领事馆，而秀一恐怕就命丧一次。秀一死前，必会奋不顾身阻挡飞影和鬼长，好让静香逃脱。 亲自过来找匕首，你也在找吗？是，我刚才听到外面有声音，所以我就躲了起来，没想到是你。这房间你都找遍了，领事馆的每一个房间我都仔细查找了，还是没有发现。我正准备从头再找一遍呢，看看有没有遗漏的地方。师傅，你是怀疑匕首就藏在山本的办公室里吗？这是山本新建的办公室。是。 我不知道，我只是猜想静香当日逃走的路线，所以就走到这里了。从师母逃走的路线来看，有太多的可能性，匕首可以藏在任何一个地方。不过这也没关系，我们可以慢慢的找。眼下最要紧的是，小云雀怀着身孕，还被关了起来，我怕她熬不住。看来要想办法，先救小云雀出去。不行，鬼爪和飞影他们每天轮班看守，想救她并非那么容易。 数天后，新任的外务大臣就会到访。你说飞影和鬼长会不会在山本去接见外务大臣？他们都非常的小心，领事馆里面总会安排人看守。师傅，快！我想到一个办法，如果可行的话，所有的问题都会迎刃而解。 向山本报告，黄飞鸿为什么回来？他为了救小云雀吗？看来不像。我看他从走廊打破了一个瓶，从里面拿出来一个包裹，像把匕首。匕首？我真是不明白你们在说什么。黄飞鸿闯进了领事馆，而且还拿走了匕首，这怎么可能？这根本是不可能发生的事情。虽然当时我没有亲眼看到那匕首，但黄飞鸿用来挡我那一镖的铿锵之声，确实像匕首的声音。 黄飞鸿怎么知道匕首的事情？就算他知道了匕首的事情，他也绝对不知道匕首藏在什么地方。当日武田秀一得到匕首之后，确实返回过保之林。黄飞鸿知道此事并不为奇，而武田静香在藏匕首的时候，很有可能留下一些只有黄飞鸿知道的线索。我说，我就不知道你们有什么好怕的？难道这把匕首就真的这么重要吗？ 你是黄飞鸿的徒弟，
你为什么不知道匕首的事情？哼，我又不是黄飞鸿肚子里的蛔虫，他想什么我怎么知道？你说谎，你根本就是他的内应。是的，还真让你说中了。我老早就跟黄飞鸿商量好，我来这里做他的内应，为的就是找到那把匕首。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当我终于找到那把匕首的时候，我自己不去拿，偏偏让黄飞鸿冒着风险过来拿。更不知道为什么，当黄飞鸿亲自过来取的时候呢，我还跟他打了起来，还非要当着飞影的面被他打成重伤。山本先生，你觉得这个故事合理吗？你给我闭嘴！闭嘴就闭嘴，本来我也不想说嘛。你还站在这干什么？还不快去找黄飞鸿！我已经派人去了宝芝林，可黄飞鸿并没有回去，连他的徒弟都已经失踪了。这两天藤原杨二就要到了，匕首要是到了他的手上，可就不好办了。我早就跟您说过必须小心，可您不听我的劝告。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还不快想办法！老实说，现在您已经无路可走了。藤原杨二得到您杀他哥哥的证据之后，一定会抓您回日本受审，您必须切腹。切腹？我不会。如果他想来抓我，我就先送他去见他哥哥。您以为两个大臣先后在岗被杀，您能逃脱吗？越说越离奇了。哦，我明白了，原来前段时间死的那个日本大臣是你们杀的。看来这下那把匕首就是证物了。那又怎么样？武田兄妹也是我杀的，你去告发我呀！去啊！我的意思是说，杀两个不相干的人倒没什么关系，但这一次你杀的可是日本内务大臣，我看这次可是凶多吉少啊。我要是死的话，就让你和你的太太一起给我陪葬。这和我有什么关系啊？进来。山本先生，黄飞鸿有一封信交给你。下去吧。是。黄飞鸿说什么？黄飞鸿用匕首来威胁我，他约我见面，这就好。我最怕他藏起来，他自己出来，倒省得我麻烦了。他怎么会这么笨呢？这你还不明白？像他们这种人就是这样，自己的仇一定要自己来报。看看，我才是最后的胜利者。别高兴得太早了。他约你见面的时间，正好是藤原杨二到访的那天，恐怕另有计谋。那倒不会，这个人我比较了解。他那一天约见山本先生，是要当面发威，并要在家人徒儿面前报仇雪恨，报仇之余，还略显威风。没错。不要把事情想得太复杂，他们的智慧及得上我吗？我倒要看看最后鹿死谁手。听阿宽说，自从周吉祖死后，山本的性情更是唯我独尊，以他现在自负的性格，他一定会来。哎，只怕是赶狗入穷巷，他一定会垂死挣扎的，那样我们也很危险的。师伯，二娘不在，我才敢跟你说，如果可以让他伏法，我不介意用性命来换取。切！其实你真的不用跟我去冒险，你已经帮了我们很多了。啊？哈，既然你这么说呢，好啊，那我先回欧洲去，你自己送死好了。如果你没死，再来找我喝酒啊。对不起，师伯，我说错了。竟然叫鼎鼎大名的苏乞儿有难先逃，罚我喝酒。
飞鸿啊，你有没有想过，如果你死了，你的名字多少年之后还会有人记得呢？苏乞儿之名或许100年后还有人提起，我黄飞鸿呢，大概2个星期就没人记得了，就不错。哈哈，哎呀，我最讨厌妄自菲薄的人了，别学你爹那么虚伪啊，好不好啊？好，我希望我的名字一直会流传后世，以后有人提起我黄飞鸿，就会想起我济世为怀，抱打不平。不过对不起啊，那时候黄飞鸿的名字可能会盖过苏乞儿。哎，这样讲就对了，年轻人嘛，应该有远大理想，夸张一点没关系的啊。其实哪能想那么远，说不定过几天我就会死。就算你死了，至少还有一个红颜知己会一直惦记着你的。啊？哎呀，我实在是不明白呀，你老婆死了那么久了，为什么不能和芷花在一起呢？你知道吗？嗯，静香她在梦里跟我说，说失忆的时间和没有失忆的黄飞鸿其实是同一个人，甚至时间呢是更加真实的我。但是我始终都无法将失忆时所发生的事情当作是亲身经历，我觉得我和芷花其实没有开始过。哼，喂，哎，但你现在是没有失忆的黄飞鸿啊，那你又怎么解释你那么着急要回香港阻止芷花嫁给周继祖呢？你怎么解释？没法解释，我只是觉得当时我应该这么做。嗯，感情的事情呢，总是理不清的。早点睡觉喽，啊。哎呦，我真是不明白，你为什么非要我跟你去接什么藤原杨二的船？我既不是领事馆的人，又不懂日语，我去干什么？这是山本先生的意思。哼，是山本先生还是你的意思啊？我倒不觉得山本先生会下这个命令。总之你跟着去就是了。哎，哎，等一下，你看我今天穿的帅吗？我跟你说啊，陈公子和麦公子说要给我介绍认识一些貌美如花的姑娘。啊，要我说呀，咱哥俩呢，一人一个，好好的享受享受，别白白的浪费这大好时光，怎么样啊？老兄，这能不能尿尿？玩吧，走开，走。准时啊！是啊。你马上给我减肥！你这种身材太丢大日本帝国的脸。为什么不回答我？你是哪个编队的？我要向你的上级投诉。长官，请问您懂中文吗？趴开！对不起，我听不懂你说什么。不过呢，我们已经不需要听懂什么了。你已经成为我们的人质了。开门！对不起，长官。飞影先生下令，任何人都不能开门，一直等到飞影先生回来为止。这里由我负责，开门。是。咱都门口啊！你们，别说话呀，我们来救你啊！是啊，我们快走，咱们快走啊！阿宽呢？哦，他把飞影引开了，我们先出去再说吧。是啊是啊，这什么都不要管，快走快走！对对对对对，走。走，
走。是，长官，我明白了。海棠啊，快走！快点，快点，快点！他们，站住！快点，快点上啊！快点，上面，上面，站住！站住！快！快点，快点！站住！快！站住！把衣服还给我！别跑！队长，队长，后退！那边，那边，那边，那边！哎，这里不行！这边，那边，那边！快进去！站住！哎，来来来！这边你们有哪里啊？这边，这边，这边，快！这边开开，这边开开，这边来，继续冲！这里好像是山本的办公室吧？如果没有山本的命令，这边日本兵是不敢进来的。我们暂时应该是安全的。哎呀，安全有什么用啊？我们能出去才行啊！对不起啊，连累大家了。哎呀，说嫂子，都是一家人，干嘛说话这么客气啊？是啊，是啊，谢谢了。我们的计划本来很周详的，没想到功亏一篑啊。哎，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啊？要是山本真的回来，我们就死定了。这倒不用担心，山本正跟师傅见面呢，一时三刻回不来。等待会儿守卫松懈了，我们就冲出去。嗯，好，好。能不能不抽烟啊？哟，你现在的权力还不小啊，连我抽烟你都管。我就抽，不高兴你杀了我呀？哼，不敢吧？是周继宽先生吗？威廉士先生，找我什么事儿？真的是你？我刚巧从车窗看到你，你正赶去码头处理米船的事吗？嗯？什么米船啊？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哦，原来你还不知道，贵阳行的一艘米船沉了，请你马上跟我去处理。不是吧？这次损失惨重。威廉士先生，我现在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办。我们要去码头接日本的外务大臣。日本的外务大臣也要来港了，他的私人轮船也是在西环码头靠岸吧？是的。我看他不能来了，由于米船阻碍了码头，所有船只都无法出入。那船可以转往其他码头停泊吗？其他码头为了应付这种特殊情况已经应接不暇，我看外务大臣可能要等到明天才能靠岸了。就是外务大臣也不能通融吗？对不起，现在海上交通非常混乱，连港督的女儿从英国返港也没有特权。周先生，请你尽快的跟我走。反正外务大臣也来不了了，我可以走了吧？去吧。你尽快通知山本先生这件事儿，啊。走吧，请。周继宽先生，我们到那边去说。好的。要去哪里？兜一个圈子，然后去码头。是。他会怀疑吗？他从来都不相信我。我猜他一定会去码头亲自看一下。这不要紧，反正船真的弄沉了，现在所有的船都无法靠岸。希望这个时候，小云雀已经离开了领事馆，到了安全的地方。来，我们开始下一步计划。
果然有一艘沉船，他们没骗我。现在去哪里？去宝芝林通知山本先生。是。不，还是先回领事馆，发电报跟藤原大臣了解情况。是。你这在干嘛？我将山本老贼的书啊，每一本都撕掉一页，让他读书的时候呢，读来读去都读不明白，气死他！哎呦，最后一页。那你继续啊。嗯。对，好。这，嘿。喂，你又在干嘛啊？这个家伙啊，一定是山本老贼的朋友。你想啊，我在折磨他的朋友，他该多难受啊！我不是说你不能折磨他，你应该这样啊，一刀插下去吗？给他来个痛快的！哎呀，听我的，杀死他就不好了，要折磨他呀！哎呀，哇，你真够笨的，刀都拿不住，还不快拿上来呀！啊，快点啊！怎么了？他会把我手吃掉的呀！哎呀，最多少两根呢，还有八根呢。就是。他应该吃掉我整只手，他那么大个儿，那你还用另一只手啊？你快点拿吧。那伸进去吧，伸，伸呐！哇，伸伸。有他，有他，有他！哎，咬你了！没有。什么呀？嗯，你快看呐，好像有血啊！快快拿上来，拿上来，拿上来啊！哎呦！哇！哎，快打开看一看。嗯，玉山本信介，是能指证山本信介杀死藤原洋一的匕首。师母，一定是师母带我们到这儿来找到匕首的。那哎，怎么办啊？我们快点离开这儿，一定要把匕首交给师父。好，快走，快走。别动！别动！别动！别干！万万别动啊！别动啊！别动啊！我们投降！我们投降！我们投降！啊！对对，投降！投降！谢谢你们帮我们找到这把匕首，否则我们还被黄飞鸿蒙在鼓里。啊，对，我们之所以打扮成这样混进来，就是为了把匕首来还给你们吗？对呀，对呀，对呀。阿佳。你快点把匕首，对呀，还给人家，快点，快把匕首给他。没事吧？原来黄飞鸿的弟子全部都是脓包，太令人失望了，全部给我杀掉！哎，飞鹰先生，不好了，飞鹰先生，什么事？有人传信过来，山本先生和奎沼先生中了黄飞鸿的埋伏，已经死了。什么？别动，给我后退，全部后退。别动啊！让他们把枪放下，快点。放下，放下枪，放下枪。放下枪。全部让开，快点。走，走，走。让开啊！别动啊！让开！别靠近啊！靠近就打死你们！后退啊！后退！你是内应，你对得起国家吗？我这么做绝对对得起武田秀一的爸爸，我要帮秀一和静香小姐报仇。银次郎，你太毒了！安抚在我们身边，我们竟然没有发现你跟中国人勾结。我没有勾结中国人，也没有出卖国家，我只不过是看不惯你们的所作所为，你们所做的事情就连上天都不会允许的。别和他多说了，带着他一起冲出去吧。是啊。不，你们走吧，我留在这儿。什么？银次郎先生，请你跟我们一块走吧。是啊，银次郎先生，你们听我说，我是个日本人，我爱我的国家，我要是跟你们这么走了，死后也会背上骂名。为了表明清白，我先杀了他，然后我就会自尽。银次郎先生啊，你们从这儿先下去，然后再拐个弯，那儿有个后门，你们快走。那是银次郎先生了，我们走啊，快走，快走，快走，再见。快点啊，快走啊！飞鹰，我要跟你同归于尽。
快呀！好，快！